捷运文心公园站，沿着这个粉红光廊呢，就可以走到我们灯会的现场喽。大家觉得是不是很漂亮呢？我们现在在2022中台湾元宵灯会，今年的主题是台中虎爷耶！然后我们这次呢有6大亮点，有这个虎威生风、台中虎爷夜、光速世界，还有狐假虎威跟大地良心，还有52海洋哦。哇，好多、哦！哇，好多哦！那我就跟着我们一起来逛下去吧，Go go！台中虎爷，台中好呀！随着虎爷的缓缓上升，磅礴的音乐带入台中市花三樱花、工业烟囱及音乐效果，是一个环境议题结合现代艺术的主灯秀哦。猪、牛、虎、兔、龙、蛇、马、羊、猴、鸡、狗、猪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来到52海洋8米高的鲸鱼，52赫兹的孤单呢，因为等待着相同频率的伙伴，挥动着巨大的尾巴，成为海洋中最浪漫坚定的海洋故事了。被吃掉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这一区呢是大地良心哦，大家看到现场有非常多的这个台中的农产品，看起来都非常的可爱哦。哇，这是柿子吗？哦，有香菇、笋子、豌豆，它们吸收了大地的精华，开心的跳起踢踏舞了呢。身体是紫色的啊，而且它下面胖胖的，对不对？茄子啦，这是芦笋呐，芦笋，我觉得很可爱的芦笋。转动的齿轮，穿梭的电流，发光的网络图腾。我们来到了光速世界，欢迎来台中的光速世界玩哦。这一区是狐假虎威，它们其实都不是真的老虎，像这一只是石虎啊、虎姑婆啊，大家都很想要当老虎啊。好久好久的故事，是妈妈告诉我，在好深好深的夜里会有虎姑婆。爱哭的孩子不要哭，它会咬你的小耳朵。大家都来扮猪吃老虎，半只吃老虎。被风吹走了，虎虎生风。最后呢，假如大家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请欢迎订阅、分享及点赞哦。下集见，拜拜。